林景洪放下公文包，来到厨房门口，见丫头正在忙碌着。虽然忙碌，但一举一动还是那么优雅，丝毫不见手忙脚乱。他刚准备进去帮忙，便被丫头发现了，推着出来。他只得摇头苦笑，回到沙发上坐下。还别说，林景洪还真的没有什么做菜的天赋。古语道，治大国如烹小鲜，可惜自己不会烹小鲜，不知道能不能治国。拿着遥控器按了几个台，都是些没头没脑的娱乐节目，实在不怎么感兴趣，遂关了电视。好在丫头速度还不错，并没有让她多等，四个菜便已上来了，一只红酒，两人并排坐在一起，倒也浪漫，丫头很是享受这种感觉。青青还没有回来呀？林景洪放下碗筷，惬意地摸了一下肚子，接过丫头点燃的香烟，奇怪地问道，好像有两三天了，宋青青也该回来了。丫头也懒得起身去收拾碗筷，依偎在她身边，慵懒地道，早上回来了，但我见她满怀心思，神思不属的，便追问了几句，得知她家里出了一点事情，她父亲出了意外，正在住院，我便给了她一些钱，让她先回去照顾家里了，反正我还有一段时间假期，也耽误不了。林景洪点了一下头。他父亲怎么突然出意外了？有没有问呢？丫头看了他一眼，不好意思的一笑。这个忘问了，哥，是不是我很笨呢？我的丫头怎么会笨呢？叫上老公听听。林景洪捏着他的翘鼻笑道。下午两点，县委常委会议室临时常委会议在此举行，参加会议的有八位县委常委，其中县委常委常务副县长陈然并不在新康县，另外主管电子衣厂改制问题的副县长朱海峰也列席了会议。会议由县委书记林景洪主持，新任县委办主任李彤做记录。林景洪在会上做了重要讲话，在讲话中，他指出新康县县委县政府应该以中央文件精神为指导，切实做好新康县的国有企业改制工作，使国企在新的时代背景中重现辉煌，为社会的发展和稳定做出贡献。他强调，在电子衣厂改制实际工作中，要加大步伐，解放思想，要彻底改变以前那种国有企业不能卖、不敢卖的思想。为了能使整合新康县国有企业资源，优化国有企业，有些国有企业该卖的就要卖出去，不能畏缩。我们不求将每一家国有企业都抓在手中，保持绝对的控股权，这是不可行的，也是不现实的。国有企业改革是为了什么？一是为了优化企业资源，使公有生产要素不浪费；二是为了壮大国有企业。既然说都要卖掉国有企业了，现在又说壮大，这不矛盾吗？不，一点也不矛盾。我们要卖掉的是那些中小型企业，让这些企业接受私营资金注入，改变现状，同时将精力放在一些大型的事关国际民生的企业中，我们要牢牢地控制这些企业的发展。林景洪指出，国有企业改革不是简单的出售了事，国有大型企业也不是简单的注入资本就算完成改革，如何有效地进行国企改革，使国企不断地发展壮大，是我们当前亟待解决的事情。新康县大大小小的国有企业很多，我们要抓住重点，抓大放小，抓好各项工作。林景洪强调了电子衣厂过去所创下的业绩，为新康县的经济发展做出过的重大贡献。新康县也是名副其实的大型国有企业，这样的企业正是我们工作的重点。现在沈氏集团愿意注资电子衣厂，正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怎么能错过呢？林景洪讲完话，下面响起了一阵热烈的掌声，虽然有些人听得心肝突突地跳着，但见众人鼓掌也只得鼓掌。林景洪挥了一下手，他这番即兴演讲有些地方还没有深思熟虑，知道讲的并不是很全，看下面众人的眼神也知道，对自己这番话认可的人并不是很多，就连陈立文眼中都满是诧异，
更别说其他人了。倒是朱海峰频频点头，在认真地思考着，有些出乎他的意料之外。掌声歇下，林景洪看了一眼正在一旁忙着整理自己讲话的李彤，后者马上起身，放下手中的纸笔，将眼前的资料发到众人的跟前。发完之后，他又回到自己的座位上坐下，继续整理笔记。李彤相信林景洪的这次讲话很有重要意义，很有可能会在内参上发表。这是一份资料，关于电子衣厂改制的意见，大家看看，有什么意见尽管提出来。林景洪说完，拿起桌上的烟点了一支，等待众人看资料。这资料是他昨晚花了半个晚上拟出的，核心是国有民营。所谓国有民营，就是国家占绝对控股权，但是实际日常经营则交由出资方沈氏集团。政府可在电子厂设立党组，但党组成员对电子衣厂的经营没有指挥权，只有监督权。每次董事会议必须有超过半数以上的党组成员参加。党组成员如果发现电子厂的经营有损害公有财产之处，立即上报上级领导进行处理。在国有这个大核心的前提下，民营能最大限度地调动生产经营者的积极性，而且削弱党组织存在的地位，使得外行指导内行、乱指挥的现象在一定的程度上被削弱。再加上即使政府调动党组成员，对整个企业的日常经营生产也不会产生大的影响。而党组的存在，而且手握监督大权，使企业确保性质不变，国家牢牢把握着企业的绝对控制权。见众人差不多都已经看完，开始各自点烟，林景洪随道：大家有什么想法或者意见尽管提出来，我们要积极解决这个问题，免得夜长梦多，节外生枝。由于都是第一次接触这个问题，仅凭着资料上的东西也没有试过到底可不可行，谁也不敢乱开枪，而且有好多人都是对经济是门外汉，又能说些什么呢？因此林景洪一圈看下来，谁也没有第一个出来吃这个螃蟹。林景洪正在点将，陈衍突然麻撒了一下头发，扑地喝了一口茶，将茶杯放下道：林书记，我对这个企业方面的事情啊并不是很了解，就谈谈国有民营企业中党组存在的必要性吧。大家都知道，企业党组织存在的目的，我们国家体制是党指挥枪，以确保国家在我党的领导下健康的发展。削弱党组在企业中的作用，又能如何保证企业的性质呢？又如何能确保电子衣厂能行使党的意志呢？是吧？这是个很严重的问题啊。陈衍说了很多，而且态度好像有些强硬，这让众人大跌眼镜，就连林景洪也有一些意外。林景洪默默地听着，视线从陈衍和张博的脸上扫过，张博好像有些疑惑，看来陈衍并没有和张博通过气。陈衍已经沉默很久了，没想到会在这个时候跳出来，多少有点让林景洪感到疑惑。我赞成陈书记的观点，无论如何都应该确保电子厂党组的领导地位嘛。如果党组织没有领导权，势必要影响电子厂的性质，如果没有党组存在，那还是国有企业吗？让人意外的情况再次出现，纪委书记胡敏也发表了自己的看法，认为在电子厂中的改制中，不应该以削弱党组的地位为代价。在两人的观点中认为，如果是国有企业，必须确保党的领导地位。胡敏的发言给林景洪敲响了警钟，对县委常委的控制好像不是自己想象的那么简单呢。这次胡敏虽然不是为了反对自己，这也足以说明胡敏对自己的支持是有条件的，并不能真正算是自己的左膀右臂。两个人发表了不同意见，剩下还有七个人，再加上陈然不在，这次的常委会对自己相当不利。
如果通不过国有民营的议题，那么说明自己对国有企业改制的第一次尝试将要以失败而告终，而且对电子一厂的未来也颇为担心。继陈敏之后，县委宣传部长也发表了自己的看法，认为电子一厂的改制不宜改变太多，应该保持目前的状况，即使沈氏集团不注资，也可以寻找其他的企业注资。他的话一出口，林景洪便暗自冷笑不已，这个说法估计就连张伯也会不以为然吧。果然他话音刚落，张伯便轻轻地咳嗽了一声道，现在不是讨论注资的问题，而是对林书记提出国有民营这样一种国有企业改制之路的需要完善的地方。这次沈氏集团的注资我们是必须要拿下的，电子一厂的问题拖得越久，问题越严重，可以说已经到了刻不容缓的地步。说完缓缓地拿起杯子，轻轻地吹着杯中的茶叶，悠悠地抿着，显然没有继续说下去的打算。张伯认为现在自己还没有到表露看法的时候，同时他也在思考自己该怎么处理。于公他觉得林景洪这个方案很有可行性，他不同于陈衍、胡敏等人，张伯还是能搞经济的，只不过过去很少去搞而已。于私这次常委会上很有可能翻身，只要胜利了，林景洪的声望在无形中会被打压下来，这样一来电子一厂的改制问题很有可能被拖延，他陷入了两难境地。我同意林书记的国有民营，至于陈副书记说的党组的地位下降，我觉得没有这回事，也许是我没有领悟林书记刚才的讲话以及这份文件的精神吧。陈立文自嘲地一笑，虽然表面上是在说他自己没有领悟精神，但是世人都可以听得出来他说的是陈岩几人。陈立文也不管陈岩三人的脸色，自顾道，党组没有直接参与经营就说是地位下降，这是不正确的。按照林书记的设想，党组虽然没有经营权，但是有很大的监督权呢。如果电子一厂的经营偏离了轨道，党组有权利也有义务向上级领导部门汇报啊。而且据我所知，原本党组在国有企业内也没有直接参与经营嘛，党组以发展为第一要务，支持股东会、董事会、监事会和经营管理者依法行使职权，对企业的重大问题提出意见和建议，通过法定程序参与董事会、监事会对企业重大问题的决策。只不过有些企业党组扭曲了自己的位置，对企业的生产和经营横加干涉，致使产生了一个幻象，好像是在党组经营一样，党组的重要作用毋庸置疑，而且林书记也突出了这种重要性，因此陈副书记和胡书记的说法是没有根据的。陈立文此言一出，陈衍顿时脸红脖子粗，拿着茶杯喝茶的频率快了不少。政法委书记梁军灭掉手中的烟屁股道，我同意林书记的国有民营改制方案，任何改革都不是一蹴而就的，需要经过长时间的摸索才能知道正确与否吧。如果都没有去摸索，就永远不知道答案呢。刘建良也笑了一下，梁书记说得好啊，伟人总设计师也曾经说过，改革就是摸着石头过河嘛。这第一步迈出虽然困难，但我们也应该勇敢地迈出去，迈出去总比不迈出这一步要好嘛。列席会议的九人中有六人表了态，三人支持，三人反对，这是林景洪上任新康县委书记以来最为扑朔迷离的一次常委会了。各方的态度第一次让他产生算无可算的感觉，到现在为止这次常委会还真的难说结果到底是怎么样的。大家都说了这么多，那么我也说几句吧。张伯放下手中的茶杯，林景洪的眼角微微一抽，微微眯着眼，两根手指夹着的香烟烟雾袅袅升起，多少笼罩着他的表情，使得张伯想要观察他的神色总是不能，只得作罢。我认为电子一厂的改制工作做得还是相当出色的，
张伯滔滔不绝地说着电子一厂的问题，却始终不提自己对国有民营的态度。会议室中的气氛有些凝结，张伯好像故意在吊人胃口。越是这样，林景洪越是心中有数，眯着的双眼始终没有睁开，渐渐地仰靠在座椅上。张伯悄悄打量着林景洪的神态，发现一无所得之后，便暗自叹了一口气。眼前的县委书记早已不是普通的年轻人，自己的心态还是有点不对啊。他暗自叹了口气，接下去道：国有民营这个提法还是很有道理的，我认为可以试一试，如果能走出一条新路子，也算是我们新康县为企业改革做了回贡献嘛。失败了咱们可以再来吗？难道还有什么时候会比这个时候的电子一厂更糟糕啊？他话音一落，几道不同含义的视线全集中在他的身上，陈衍的两道眉毛都快纠结到一块儿了。陈衍想不到张伯这次会放过打压林景洪的好机会。陈衍拉上胡敏，本以为在这次临时常委会上会有所作为的，可谁又能想得到结果会是这样呢？在张伯发表了自己的看法之后，主管电子一厂改制的朱海峰也发表了同意的看法。经过张伯那一时激起千层浪，朱海峰的同意已经令人麻木。朱海峰主管这个，自然希望电子一厂能够改制成功，这在自己今后的政绩上会涂上浓浓的一笔，因此他不会为了反对而反对。林景洪看了一眼张伯和朱海峰两人，心在微微感叹。静下心来的张伯还是很可怕的。张伯发表同意的看法，或多或少的是为了朱海峰的感受吧。或许他认为即使他自己反对，朱海峰也会同意国有民营方案的。他自己投了反对，而朱海峰同意，那么结果还是会以超过半数人同意而通过国有民营方案。他张伯与朱海峰两人之间同时也会产生裂缝。大家对国有民营都发表了自己的看法，这很好。勇于质疑新生事物，这本来就说明是一种认真负责的态度嘛，也是我党要求的民主集中制原则的具体体现。林景洪微微一笑，做了总结性的发言。现在开始举手表决，同意国有民营方案的同志请举手。他话音一落，自己率先举手，接着是张伯，总共六人。好，少数服从多数，电子一厂改制将以国有民营方案进行，等电子厂与沈氏集团谈判完成之后，电子厂的党组进行重新改选。谁还有不同的意见吗？林景洪照例问了一句，本想说没有意见的就此散会，下面的陈衍突然冒出一句：我保留意见。林景洪愣了一下，看了一眼陈衍，暗道：难道你认为这个国有民营方案真的会以失败而告终吗？陈衍啊陈衍，你太自以为是了吧。大家走着瞧，这一句保留意见会为自己付出相应的代价的。由于绝大多数人同意，因此即使陈衍保持意见，对整个常委会的决定也不能更改。只不过会议记录员李彤必须将陈衍的保留意见的态度如实记录下来。会议到达了最后阶段，陈衍公开叫板县委书记的林景洪，在场的众人事先谁都没有料到这种情况的出现。林景洪面无表情地宣布散会，回到书记办公室点了根烟。今天的陈衍这么迫不及待地跳出来，让人有些摸不着头脑啊。他正想着，朱海峰进来请示国有民营方案的有关细节问题。初次接触，凭着一份资料恐怕难以彻底理解这个国有民营方案的精髓，因此朱海峰想再听听林景洪的说法。林景洪让赵明相泡了一杯茶给朱海峰，又示意他坐下，两人开始谈国有民营方案的有关问题。
谈了一会儿，林景洪发现这朱海峰还真是搞经济的能手，每每提问都能切中其中的要害。